今天的风有多大？我们看一下后面的树，你就知道为什么这些烤漆巨马会倾倒了。再来看看我们这些抗强风不锈钢巨马，在同样的场地，依旧站得4平8稳。无论在哪个地方，依旧都是4平8稳。当然，你看这些烤漆巨马，因为原底座设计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办法承受一般的风吹。不锈钢巨马不止更耐用，大型底座设计更是比传统巨马有效抵御风吹。LG 乐钢的不锈钢巨马更是目前物业公司升级的第一选择，更有美编免费排版设计。